这是高仿1:1，谁用谁牛逼啊！它这个啊是17年的比亚迪秦，现在啊已经挪动了26万公里，变速箱出现了异响。它这个异响啊，响的是与众不同。这个发动机一启动啊，就听见这个发动机和变速箱中间这块儿，也就是离合器这个部分，当当当的响。修了这么多异响啊，它这个响声我也是头一次遇到。加油！好，响的这么厉害啊！这个大哥居然硬呼啦从浦东开过来了，这胆儿是真大呀！我是不敢开了。他这个变速箱10台啊，得有9个半都会异响，那半台啊没异响，也许是公里数没到。它这个异响呢，主要分为2种，第一种呢就是齿轮异响，第二种啊就是轴承异响。今天啊有可能碰到了第3种，就是它这个离合器发出来的异响。我们过来看一下这个事故现场啊。它这个离合器工作室里面，还有这种打下来的铁渣子，这是铁是铝啊，好像是铝。然后这个离合器这个边边啊，可以看到明显的已经变形了，肯定是里面啥玩意儿碎了甩出来的。然后这个位置，哼，这玩意儿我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离合器跟分离轴承结合那块儿都干碎了。我们给它拆出来看看，离合器到底坏成啥样。从这个角度还看不到里面哪儿碎了，但是这一转啊，你可以听到吱嘎吱嘎的，好像该上油了似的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啊！哎呀妈，看这里面壳打的全干碎了啊！这个位置啊，应该就是这些铝块碎的，这些铝块啊，就是从这儿碎掉的。这离合器打的，这玩意儿都是机械的，它不知道疼，干这样了还工作呢。这硬呼啦开过来的也是挺厉害，看没看见这离合器转圈都有这种铁片，这个位置少一个，这个位置少一个，这个位置也少一个。怎么还能转呀？说啥呢？我这不也在这找呢吗？通过痕迹学来看啊，我只找到了2个，让老铁们帮我分析分析，这个到底是材质问题还是结构性问题啊？我也没看懂啊。